下雨要打伞。啊，不对不对，秋水教过，遇到这种大雨必须要赶快躲起来才行。 这场雨终于还是来了，将军。嗯，先前我吩咐的事情已经办这妥当了吗？目前可战斗人员还剩500人，均已服用了研究院配备的抗速火雨药剂，队员们幻觉感明显减少，也没有出现任何不良反应。但还是有一些从武多年的士兵，声称自己时不时还是能看到一些速火雨的幽灵。 我知道了，一切按计划行事，继续加强警戒，如发现任何残响潮的征兆，立刻报告。等待雨停即可启程，进军北洛野。是。 与降雨区关联越紧密的人，看到的幻觉越真实吗？再去巡查一遍营地吧，需要确保没有其他变数产生。 装备全部修理完毕，黑水武器校准也已经完成，已分发给了几位共鸣者，剩下的非共鸣者也已经准备就绪了。只是外面的雨势越来越大，我们是否应该暂时避战？队内有位随行军医坚持说这场雨不同寻常，建议我们不要贸然前进。虽然他资历尚浅，但我相信将军您在先前的战斗中也已经见过了，他对局势的判断非常精准。 属下也认为，这的确是我们进攻的唯一机会。报告将军，军医名叫。 那么你的结论是什么呢？也许你的想法是对的，这场雨下得太过突然，太过不同寻常，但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我们长久以来一直渴望消灭的敌人，现在正大张旗鼓地出现在我们的面前。 而你，却因为担心那些所谓的幽灵，要劝我止步不前。保持沉默吗？还是在恐惧？是，你也一样。我们都会恐惧，会流血，会痛苦。 更会因为战斗而死，但当你看见曾经的同胞、亲人、战友在你面前接连死去时，
难道你要以沉默去回应我们肩负着的那些生命？你能做的只有踏着无数尸体，不断发号施令，不断投身杀戮，直至消灭最后一个敌人。素慧玉只可能复刻出昔日的景象，我绝不会允许我的士兵们被区区素慧玉幻觉所带来的恐惧所支配。任何妄图挡在我们面前的事物，全部格杀勿论。我会用我的异能为所有人开路。这场战斗即使付出更大的代价，十名百名千名，我们也必须胜利。吉言，我很好奇，如果我们互换位置，那时的你会做出怎样的选择？但我绝不会以懦弱与沉默去回应我所肩负着的那些生命。向我证明自己吧，吉言。猝不及防是吗？就像那个雨夜。落定。战斗吧。破局。局势有动，乘风而起。战斗知道。哥舒林将军，我们战斗的目的是为了守护身边的一切，珍视身边之人，并不是出于懦弱或是恐惧，而是因为信任。将军，我无法保证自己的选择就一定是正确的，但我们的胜利绝不该建立在无止境的牺牲之上。是吗？在我看来，你和我本质上是一类人。也许吧，将军。至少我和你有一点是相同的，我也会为了自己的信念而拔刀，永不停息。将军，将军，您的脸色怎么看着不太好？无事，继续说下去吧。方才我们监测到前方无音区突然出现了高密度的频率反应，那轮月相也正如将军您所说的那样，逐渐变满了。此时的景象和弯刀之意那时别无二致了。是时候了。夜归全军已做好准备，随时可以出战。传令下去，全军列阵，准备迎接残像潮。是。月相完满之时，漂泊之人归来，觉得预言也马上就要应验了。果然来了。没有进攻，是在防守，还是在等候指令？如此大规模、具有组织性的残像潮，必然有人在背后指挥。难道
月相逐渐变满了，还有这场速回雨。漂泊者，这会不会就是令影所说的那一时刻？请各位不要慌乱，按照事前演练过的应急预案，有序避险。事事先录好的全员影像，令影曾预料过这一局面的到来，早已安排纪言将军做好了准备。啊，这一波残像潮应该暂时过去了，虽然提前准备过了，但是这批残像的数量也太多了。还好漂泊者你来得及时，不然我们可能还要和他们再打上好一阵子。陶奇兽长也在城门那边，可以去找他确认一下具体情况。防护罩的情况如何？防护罩已经在加急修复了，但如果残像潮接连来袭，防护罩可能也支撑不了太久。啊，是漂泊者。啊，或许我们先前见过，不过还是容我正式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天宫的事务长陶奇，负责处理一切与边防宫室相关的事务。感谢你们前来支援。防护罩是荆州用于抵御速回雨的防御工事，能够帮助荆州城隔绝速回雨的影响。若是用来抵御速回雨的防护罩受损，残像潮可能会直接从荆州城之内诞生。漂泊者，还记得我之前和你提到过的吗？速回雨的本质是来自天空海的高密度回音能量，仅仅是这些回音能量就足以吸引各类残像大量聚集。另一方面，这些回音能量又能使沾染速回雨的人看到昔日在此地发生过的一切事物的幻影，也就是我们经常提到的速回雨幽灵。它们的形成原理与我们常说的共鸣类似，因而与降雨区关联越深的人所能看到的幽灵也就越清晰越真实。除此之外，速回雨还有一种特性，在雨区较大的情况下，速回雨可以在同一时间内复刻出多个人记忆中的影像。漂泊者，你的直觉很敏锐，荆州是一片战场之地，要面对的是代表战争的名士，而战争又意味着牺牲。一旦速回雨发展到最后阶段，那么复刻出的幽灵影像应该有成千上万战斗着的士兵与残像。这正是荆州一直以来埋藏着的最大隐患。荆州城的防护罩就是令影为应对这一情况而下令建造出来的。
素回语所形成的幽灵只会机械般地重复某一瞬间的行为，且本不具备干涉现实的能力。但在明世力量的影响下，素回语的效果受到了大幅增强，语气中的幽灵也因而变得越来越真实，直至能够对人类造成实质性的伤害。弯刀之翼那一日，夜归君与北落叶的原生残像、素回语形成的残像，以及无数士兵的幽灵四方混战在一起。被素回语复现而出的残像与夜归士兵不断重复着攻击的行为，对周围进行无差别攻击，分不清敌我，找不到方向。那场无情的大雨甚至连过去士兵们凄惨的死状都清晰地浮现了出来。北落叶一时如同人间炼狱，时至今日仍能听到那些绝望的回响。弯刀之翼，那也是人类第一次如此近距离地观测到被明世力量所加强的素回语。那位将军传回来的影像记录是一份十分具有价值的资料，也正是因此各国才能加速对素回语屏障的研发。黑海岸的成员们还有一种推测，明世、月相与素回语三者很可能是绑定关系。大致如此，但由于缺少足够的样本支撑，这也只是我们的一种猜测。但我们至今还没有摸清素回语的规律，只是知道它的规模与明世的复苏紧密相连，接连而至的残像潮也是一种预兆。月相几乎是在一瞬之间完成了转变，如果黑海岸的猜想是真的，这就意味着荆州此时所处的境遇或许与三年前无异了。明世的复苏绝非孤立的偶然事件，他们之间存在着某种深刻的血脉感应。荆州明世的复苏会引发一连串的连锁反应，其他国家也难以独善其身。我们现在必须要赶紧回到泰提斯基地，重新校准悲鸣监测器，将荆州发生的事情共享给其他国家，以作预警。总之，各位，保重了。加油啊，大哥哥、大姐姐们。漂泊者，目前的情况大抵就是这样了。只要素回语没有停息，残像潮就随时都可能爆发，我们一刻也不能放松警惕。报告，前方再次观测到残像潮来袭。啊，还真是说什么来什么。等这次战役结束后，我一定要好好睡上一觉。立即启动防事工程。别怕，交给我吧，藏起来了。
这里的残像已经清理完毕了，前哨还在遭受残像的围攻，我们一起前去支援。速战速决，多谢你们，里面还有几位士兵在坚守，得把他们也解救出来。谢谢你们，这里危险，我们先迅速撤出这里吧。啊，这下总该结束了吧。漂泊者，你的身手还是这么老练，这么多残像竟然都不在话下。漂泊者，你看见了吗？此时的月亮和三年前弯刀之翼那时几乎一模一样了，恐怕留给荆州的时间已经不多了。战况如何？报告令尹，防护罩已经修复完毕，居民也已全部回归城内，已将损伤控制在最小范围内。做得很好。好久不见了，漂泊者。事情的进展还算顺利，针对目前的状况，我已预先做好了对策。荆州情况危急，我身为令尹，也不能总是习惯依赖于爵的力量。这是我的决定，也是我的职责所在。此前我前往皇都，已为荆州申请到了一些实际性的援助，天宫与研究院的几位应该都已就位了。漂泊者，你还记得之前爵为你留下的信息吗？速回的雨幕已经降下，夜归的将军此刻正在北洛野的前线，准备对战争的名士无相贤主发起最后的进攻，这应当就是爵所说的那一时刻了。漂泊者，此去凶险，可能你将会与名师展开正面交锋。你的眼神还是一如既往的坚定，此役之后无论如何你都将是帮助荆州抵御外敌的英雄。漂泊者，愿你穿越长夜，胜利归来。漂泊者，我已将你即将前往前线的消息告知各地关卡，现在你可以在荆州境内畅行无阻了。洋洋，你是踏白小队的成员，这一路就拜托你与漂泊者同行了。前往荒石兵营需要穿越一片无垠区，路途凶险，请多加小心。漂泊者，夭夭，我会担负好巡卫的责任，守护好荆州城，等你们平安回来的。我会加油的。看来这场雨还要下上一段时间呢。荆州城这边放心吧，这里有我们呢。嗯，有我。我也在。有瑞士团的各位。还有我们。你们也看到了，荆州城的各位可都在这里呢。漂泊者，夭夭，尽管放心去吧。我也已将你们出城的消息告知纪言将军，他会尽快赶来与你们会合。愿你们穿越长夜，胜利归来。
守住南门，残象潮的攻势正在减弱，这波残象潮马上就要结束了。敌人已是强弩之末，继续坚守。